各位网络上的朋友们，大家好。我们这一集还是继续介绍化忌星的特质。那么这个化忌相在紫微斗数的四化相中是最重要的。我们上一集有提过一忌走天涯，换言之，化忌的特质在不同的人事物你都能解读出来，当然四化相你就可以用得很顺手，也就能开馆帮人家做命理分析。这就是斗数界流行的一忌走天涯。那么今天我们往下继续介绍化忌星的基本含义。第三个，主亏欠固执情义。什么场合化忌相解释作主亏欠呢？是指生脸的化忌相落在六亲宫，生脸的化忌相落在六亲宫。这个六亲宫我们前面也介绍过了，六亲宫就是指人的宫位，命宫、兄弟姐妹宫、夫妻宫、子女宫、奴仆宫、父母宫，共六个宫位合称为六亲宫。那么生脸化忌相落在六亲宫，一律解释作亏欠。譬如说生年的化忌假如落在兄弟姐妹宫，就代表我本人对兄弟姐妹在潜意识有亏欠的感受。所谓潜意识，就是连自己也讲不出莫名，在潜意识有亏欠的感受，因此这一辈子的我想要弥补我的兄弟姐妹，但是在怎么做弥补的功夫都始终还是有亏欠的感受，讲不出莫名，谓之潜意识。所以我再举个例子来说，讲到生脸的化忌是落在子女宫，也是解释作亏欠。我对我的子女在潜意识讲不出莫名的，潜意识对子女有亏欠的感受，因此这一辈子的我往往想要弥补我的子女，就是可以白话的说法，这一辈子的我可以省吃俭用。那么用在子女方面，就是那种讲不出莫名亏欠的感受。不管是用在子女物质面，或者是教育费用，都有一种亏欠的感受，因此想要去做弥补的功夫，但都还是解得不过。因此子女宫有化忌相，最怕的是变成溺爱子女，因为你讲不出的莫名叫做潜意识对子女有亏欠的感受，因此往往在行为上就会有溺爱子女的这种现象。这个生年化忌无论是在六亲宫多奴世界。再来我们要来介绍这个化忌第四个含义，主不顺困扰是非。第五个，凶兆灾厄甚至于死亡。当然化忌也主无言言宝论。这化忌的第四第五第六
我们可以这样说，画技的原貌跑出来了。毕竟呢，这个画技呢，这个技妄自也能生意，主不好。画技相的第四、第五、第六，就是把画技相的所谓不好呈现出来。我们前面讲的画技相的第一个含义、第二个含义、第三个含义，虽然说画技是不好，但是这个相有它正反两面。我们回忆一下，画技相假如是在命宫，代表我本人论个性比较爱钻牛角尖的个性，因为画技的特质就是多变动、多变迁，代表你的思考逻辑多变动、多变迁。因此从正面的陈述往往在数理细胞特别有之，虽然还是呈现的是爱钻牛角尖的个性。这就是这个像正反两面，负面的陈述是爱钻牛角尖的个性，同时呈现的面貌比较是木讷，但正面的陈述是数学、化学、物理的细胞特别有之。所以我们在上一集也提过，乃寒舍问命的好多记在命宫是国中的数学老师、高中的物理老师、科学研究的研发人才、设计人才。就是这个忌只要落在命宫，虽然是呈现爱钻牛角尖的个性，但是它另一面也代表数理细胞特别有势，所以并不全然是不好。当然我们现在介绍画技相的第四、第五、第六，就是呈现画技相它的原貌，因为忌毕竟是不好。所以我们在研究一门学术，或者是在研究一个相，一定要记哲学观，因为毕竟紫微斗数命理学就是一门人生哲学。那么我们来介绍画技相的第四个含义，不顺、困扰、是非。所以画技相假如落在命宫的人，代表他这一辈子始终有不顺的感受。我们呈现人生的过程往往是事与愿违，甚至也含带有怀才不遇的感受。因为忌主不顺，人与人之间就是困扰是非。我们在这里顺便来复习一下，这个人与人的关系，假如是化禄的话，就代表这个人跟那个人主缘浓情深，主有缘。假如是化钱的关系，那是代表这个人跟那个人容易有争执摩擦，就好比我想领导他，他想驾驭我，必然过程就是争执摩擦。假如是化科的话，那是代表这个人对那个人有厚度的，那个人对这个人有礼貌的，他们相互之间的互动叫做主和睦。今天我们介绍的画技呢，基本上分技禄跟技冲。这个技禄就解释作管束，
我们在上一集有提过，这个宫位画一个忌，竟然这个宫位的这两个宫位通通是人的宫位，而A宫这个人这个宫位化忌来到 B 宫，那是代表 A 宫这个人喜欢管束 B 宫这个人，就是从 A 宫会一个忌入了 B 宫，进来 B 宫。至于忌冲，是指无言言宝，是指无言言宝，这等一下我们再来跟各位详尽交代。所以忌的第四个特质主不顺，就像刚刚举的案例，忌落在命宫，这一辈子我始终有不顺的感受，所呈现的往往是事与愿违，甚至有怀才不遇的感叹不顺。忌也主困扰是非，就是指忌禄。A 宫这个人化忌到 B 宫，代表 A 宫喜欢管束 B 宫，在 B 宫来说 ，B 宫这个人来说，就会呈现有被束缚或者是被管束那种产生的困扰，甚至于怨言，叫做是非。再来，化忌相的第五个特质，甚至于挑明的说，化忌就是凶兆，化忌就是灾厄，化忌甚至于表征死亡，这就是化忌的不好真正的一面，叫做化忌的原貌。他就挑明的说，化忌就是凶兆，就是灾厄，就是死亡。再来，我们往下介绍化忌相的第六个特质，主无言言宝。什么情况下解释无言言宝呢？刚刚也稍微有提到，是指 A 宫这个人化忌来冲 B 宫这个人，就表征 A 宫这个人跟 B 宫这个人主无言言宝论。那么相术怎么构成，相术的结构如何称之为叫做忌冲呢？我现在几个个案，譬如说夫妻宫的宫干是癸干的话，癸使得有一颗心叫做贪婪心，受这个癸干的影响，它产生了心成直变了，变成贪婪化忌了。假如贪婪正好是在这里的话，排出来的命盘贪婪心落在迁移宫，则夫妻宫的癸干使得这颗贪婪心化忌了。我们又可以这样说，叫做夫妻宫化一个忌，贪婪化忌嘛。夫妻宫贪婪化忌，我们又可以这样陈述，相当于说夫妻宫化忌入迁移宫，因为贪婪心受癸干的气化的影响，那么贪婪化忌了。那么我们的思考逻辑要活泼起来，夫妻宫的癸干使得这颗贪婪化忌了，我们可以另一种陈述法，叫做夫妻宫化忌进来迁移宫，这是忌入迁移宫。那么忌入迁移宫
我们为了方便说明，我们把夫妻宫这个宫位设定为一宫，这个一宫就是花色宫。一宫是花色宫，就是夫妻宫，就是花色宫，就是为了要研究夫妻的林林种种，包括缘分的厚薄，包括婚后的对待。我们从这个夫妻宫下手了，我们设定为一宫，就是我们把这个一宫呢，就是我们要研究的标的，这个夫妻宫，我们给它一个名词叫做花色宫。则魁干使得这颗贪婪化忌了，我们又可以说夫妻宫化一个忌进来迁移，就相当于 A 宫化一个忌进来 B 宫。 A 宫叫做花色宫， B 宫叫做相所落的宫位。 A 宫化忌来到 B 宫，叫做夫妻宫化忌来到迁移宫。则这个时候我们知道这个化忌相，或者是化禄相、化田相、化科相，都是相。相呢就是气，而气呢讲往来。像以化忌相来说，就是代表化忌的气，就是不顺的气、延保的气。既然化忌相就是化忌的气，而气讲往来，因此我们说包括禄全科也是相也是气，也一样讲往来。所以我们以这个个案来说，A 宫化一个忌来到 B 宫，这个忌就是不顺的气，化忌相就是指不顺的气落在 B 宫，也就是迁移宫。那么气忌是讲往来，因此夫妻宫也就是 A 宫化忌入 B 宫，也就是迁移宫，也会影响对面的宫位，因为气讲往来，会影响对面的宫位。影响对面的宫位，我们称之为忌冲。夫妻宫也就是 A 宫化忌入 B 宫， B 宫就是迁移宫，会影响 B 宫，因为这是化忌相所落的宫位。而化忌相就是化忌的气，忌是气，必讲往来，会影响这个迁移宫，也会影响迁移的对宫，我们设定为 B Prime 宫。 B Prime 宫就是表征 B 的对宫，我们称之为 B Prime 宫。所以 A 宫化忌入 B 宫，忌入 B 宫，我们又可以说是 A 宫化忌，化忌冲 B Prime 宫。这样的相术逻辑，应该各位网上朋友都可以听懂，可以理解。好，这个时候我再重述一次。为了研究夫妻宫这个宫子的林林种种，我从这个宫位下手。那么这个魁干的四化禄全科忌，是先看化忌，次看禄全科，这是用四化不变的原则，就相当于数学的公理公式。那么魁干使得这颗贪婪化忌了，我们又说叫做 A 宫化忌入 B 宫， A 宫就夫妻宫化忌入迁移宫。
影响对面的宫位，我们称之为忌冲 B plan， 就是夫妻宫化忌入迁移宫，夫妻宫也化忌冲 B plan 宫。我们讲用文字来陈述的话，就是 A 宫化忌入 B 宫，这里的 A 宫就是夫妻宫，夫妻宫忌入什么呢？忌入 B 宫， B 宫就是迁移宫。同时我们这个象第二个解读，就是 A 宫化忌入 B 宫， A 宫忌入 B 宫，同时也代表 A 宫化忌冲 B plan， A 宫化忌冲 B plan 宫。当然这里的 A 宫一样是夫妻宫，这里的 B plan 宫就是命宫。所以我们把它还原说叫做夫妻宫，夫妻宫贪婪化忌，叫做夫妻宫忌入迁移，夫妻宫忌入迁移影响对面的宫位，叫做夫妻宫忌冲 V plan 宫，叫做忌冲命宫， V plan 宫就命宫。好，这样的象数逻辑你只要听懂了以后，我们说 A 宫化忌冲 V plan 宫， A 宫化忌冲 V plan 宫，A 宫忌冲 B plan 宫，这里的 A 宫就是夫妻宫，这里的 B plan 宫就是命宫。A 宫忌冲 B plan 宫，叫做夫妻宫忌冲命宫 ，B plan 宫就是命宫，则A 宫是夫妻宫，是人位，就是六亲宫之一嘛。命宫也是人位，也是六亲宫之一。那么这个很重要的断命的公式，我们可以这样说，叫做人位忌冲人位，夫妻宫忌冲命宫，夫妻命宫通通是人位。只要过程这样的象数逻辑，就构成一个重要的断命解，叫做 A 宫这个人， A 宫这个人跟 B 宫这个人主无缘延保。那么这种无缘，这种延保，我们更具体的说，是代表这两个人，夫妻宫跟命宫这两个人，他们在婚姻观、在人生观、在价值观明显有差距，甚至于是所谓的讲话半句也嫌多，无言言薄嘛。婚姻观、人生观、价值观明显有差距，叫做谈话往往没有交集，无言言薄论。但请各位特别要注意的，人位忌冲人位，不要解释做行客。只要解释做行客的话，就变成配我行客我，夫妻宫就是配偶位，配偶行客我，这是不对的哦。应该说配我跟我比较无言言保。具体的说，叫配我跟我在婚姻观、人生观、价值观明显有差距，而不应该解释配我行克我。那么一般在斗数界或命理界
甚至于好多开馆的朋友。当然这些人往往他个人的人文素养不足，同时加上相术的研究不计哲学观，他们最喜欢这样的结构，代表 A 这个人行客 B 这个人，这样的陈述在相术结构是不对的。同时这样的解相往往呢叫做用行客这两个字是相当恶毒的文字。因此你找这些九流术士算命，往往买到的是太多的惊吓。我的配偶行客我，就好比了医学检查出来我得了癌症造成的恐慌。那么这些九流术士除了他们专业的相术不足，而最重要的是他个人人文素养不足，他可以丢出这样的恶毒的文字叫做配偶行客我，就是后面接着是笑想你口袋里面的荷包。因为你直接的反应往往会这样的说，先生啊到底不要装，就请教这位老师该怎么办。当然往下他就顺口就讲要改运。所以在这里我也特别呼吁，运和运不可能借助他人他力而改变你个人的运和运。你要改变你个人的运和运，就只有你心境的调试才能改变你的运和运。所以有一句话最值得我们所有网络上的朋友们要来深思的是，所谓心有奥数之功，这个数我们前面曾经说过，我们一个人的命有他的数，我们称为命数，含心的定数，含祸点的变数。人都是应这个数，或者更具体的说叫做应这个劫而生。所谓人是应劫而生，人之所以来做人往往是应劫而生。所以我特别强调命理学就是一门平衡学，你就是要来跟人家做平衡的，不管是夫妻关系，不管是朋友的关系，不管是上司下司的关系，所有的人际关系通通是你之所以要来做人都是应劫而生。所以我们常听人家讲劫数劫数，但是最重要的是心有奥数之功。这个心就是指你心境的调试，心境的调试你就可以超越了。这个奥不是指骄傲的奥，心有奥数之功，你就可以超越了所谓的劫数。但是你一样是应劫而生。我举个例子来说，比如说你的婚姻宫亮红灯了，这就是劫数，时间走到果然是大吵小吵冷战，甚至于大打出手，不宜的情境通通
你时间走到都会应劫，所以应劫而生，你碰到劫数就要跟它平衡，而你要有心境的调试。所谓婚姻亮红灯，除了检讨原因之外，而最重要的，你把这样的情况把它定为就是常态，叫做平常之事，叫做你有更宽松的、更宽松的心境、更宽广的心境来面对这个红灯，甚至于你把你的心境调整到你的老婆就是要来，你的老婆就是你的活菩萨，他就是要来训练你的所谓修身养性。你这样的心境的调试，你就坦然面对婚姻亮红灯，最多是不爱差比他动作笑，这样的宽广的心境，哎，结果红灯亮了，时间走到，但是时间走过了，当然红灯会转入黄灯，甚至于转成绿灯，这就是心有奥数之功，你才真正改变你的命而运了。虽然不变的事实同样是亮红灯，但是你能够应劫，能够度过这个劫，把它当作配偶就是你的活菩萨，是要来磨练你的修身养性，则应劫了就是平衡了，但是也一笑置之。所以不要妄论这个忌冲就是行客，我们已经充分了解化忌相的特质，在不同的人事物有不同的解读。那么各位网络上朋友，假若你已经完全能够掌握化忌相的特质，则我们恭喜各位已经进入斗数之门。接着我们要来介绍化忌相在十二宫，我们去做宫相合一的功夫。生年忌在斗数命盘十二宫子的解相，第一个生年忌假如在命宫的话，那么命宫就是宫，化忌就是相，我们就可以做宫相合一的功夫，当然就呈现吉凶的吉或吉凶的凶。我一再强调，这种静态学你要先会解相，而后挥功了动态，当然你才有能力来解相。那么生年化忌在命宫，第一个就表征我这一辈子始终有不顺的感受，因为忌毕竟主不顺，这种不顺的感受就是在人生的旅途里往往呈现的是事与愿违，甚至于有怀才不遇的感叹。第二个代表我的个性比较内向，呈现的面貌往往比较木讷，同时也代表我容易固执己见，这是忌在命宫的特质，同时也代表我本人自尊心特别强，但相对自卑感有之，
哦，所以我们要了解这样的功相合一，也就是我一再强调所谓知性好相处，你就知道他自卑感比较重，却是自尊心拉得比别人高，所以跟他的人际关系就是往往一定要给他一种平衡。所谓平衡，就是补充他的自尊心。再来是，也代表我本人比较有爱钻牛角尖的这种，也是个性论。但相对来说，这一辈子的我往往可以从事于所谓应用你的逻辑，叫做多变动多变迁，因此往往可以从事于用思考的工作，比如说研发人才，或者是科技人才，或者在数理方面的表现，当然包括从事于武术业也非常 OK。 而整体性来说，既在命宫，就隐隐众生而言，最好是上班，因为既属多变动多变迁，又含有动荡不安。假如你创业，代表你的事业多变动多变迁，我们前面提过，叫做滚动的石头不生态，况且还动荡不安。所以既在命宫，就隐隐众生而已，最好是上班。假如你要创业，我们前面也提过，要做冷门偏门的生意，或者是现金的生意，当然包括 LC 的生意，都是属于既在命宫的特质。好，再来我们要解释，假如忌是落在兄弟姐妹宫，第一个要领是视同命宫解说，就表征我的兄弟姐妹自尊心高，自卑感又有之，表证我的兄弟姐妹个性比较是保守，或者是比较爱钻牛角尖的个性。当然也表证我的兄弟姐妹这一辈子足有不顺的感受哦，等等的现象，就是刚刚在解释命宫，现在改成我的兄弟姐妹宫。这个解相的技巧我们前面就谈过，叫做相依宫解的要领。第二，忌生年忌落在兄弟姐妹宫，兄弟姐妹宫就是六亲宫之一，就代表这一辈子的我在潜意识讲不出的莫名对兄弟姐妹有亏欠的感受，因此这一辈子的我想要弥补我的兄弟姐妹，但是如何去做弥补的功夫都始终觉得还不够，谓之亏欠解。也就是我们俗话所谓的这一辈子的我一直在潜意识讲不出莫名想要帮兄弟姐妹分忧解劳。再来我们要来介绍生年忌在夫妻宫，生年的忌在夫妻宫解相的要领一样是视同命宫来解说，就是我的配偶比较有爱钻牛角尖的个性，我的配偶表现出比较木讷，同时我的配偶这边始终有不顺的感受，也含有怀才不遇的感叹，
哦等等的解说，就是视同命宫来解说。第二个，真年纪在夫妻宫，这种亏欠的感受讲不出莫名，潜意识因此想要弥补我的骗我，所以呢忌在夫妻宫，最好是晚婚。早婚呢会为对方付出过多，也就是俗话所谓的夫妻呢呈现的是相欠债修欠紧。晚婚缓了祖籍，同时忌本就是主言宝，既然落在夫妻宫，既是言宝，当然晚婚缓了祖籍。那么早婚除了第一个会为对方付出太多，就相当于所谓相欠债，第二因为言宝的关系也比较容易不能白手偕老，就是生离或死别。再来第三个，夫妻宫可以论姻缘的形态，既在夫妻宫，往往你初恋的对象，也就是你这一辈子所结交的第一个异性，往往不是你的老公或你的老婆。所以既在夫妻宫这种特质，我们相对可以来复习一下。入在夫妻宫就是姻缘早发，不枉少年时，日子都是彩色的。而姻缘的形态呢，往往是自由恋爱结合的。化钱相落在夫妻宫的特质，这个钱含有占有，就容易社会五十年前五百年前钱在夫妻宫，往往叫做后父母之命结合。因为你的姻缘被父母掌权了，掌握了，以现在的社会结构来说，化钱在夫妻宫往往是后儿女之命结合的。那么再来是化科的特质落在夫妻宫，就是介绍认识而结合的姻缘形态，无论是你的同事同学或你的亲戚朋友，或者是对方的同学同事亲戚朋友介绍认识而结合的。当然这里包括所谓的婚姻介绍所，在婚姻介绍所这样的媒介下的姻缘形态。而今天我们介绍化忌相在夫妻宫的特质呢，它的姻缘形态往往是初恋不易结合，忌也含带有多变动多变迁，往第二个第三个第五个才是你的老婆或你的老公，这是化忌相的特质，多变动多变迁，忌也主元宝。况且刚刚也谈到忌在夫妻宫，潜意识有亏欠的感受，所以呢经过两次三次所谓的失恋，反而把这个化忌的恶的一面就是一种平衡，一种发泄，所以晚婚反而主好。再来是生年忌在子女宫，解相的要领一样是第一先视同命宫解说，我的子女个性比较木讷爱钻牛角尖，我的子女这一辈子始终有怀才不遇的感叹，人生常常有不顺的感受，
这就是忌的特质。我们在解释命宫有生年忌，把它改成我的子女去做宫相合一的功夫。第二，子女宫也是六亲宫，既是六亲宫，这个生年忌就解释亏欠。我们前面也提过，代表我在潜意识讲不出的莫名对子女有亏欠的感受，好比我前世就是欠子女的，这一辈子我要还给他，因此你去如何做弥补的功夫还是解得不够，无论在物质面，无论在教育各方面都如是。比如在教育方面，或许你这一辈子从来没有读过幼稚园，当然我是指我们三年级的，哇，你的子女呢，小班也读，中班也读，大班也读，要去读小一的时候已经很皮了，就是去做弥补的功夫还是解得不足。第三个，这个化忌的特质既是主元宝论，所以呢落在子女宫，就代表我跟我的子女主元宝。这种元宝或许是得子女比较迟，或者是先得女再得子。当然，假如是女生的命宫，也含带生产会有不顺的感受。哦，这就是化忌相的特质跟子女宫做宫相合一的功夫。第四个，子女宫又称为合伙位，既落在子女宫，叫做这一辈子的我不以合伙，既主不顺，不以合伙，最起码一定要过第四个大运。无论你走逆行运，无论你是走顺行运，就是要过这个忌的大运，忌的流年，才可以跟人家合伙。当然原则上这一辈子还是不以合伙。再来是忌在财帛宫，这忌在财帛宫一样解释我有财。我们前面有提示过，有其相必有其人事无所，所以无论生年的禄全科忌落在财帛，都一定解释我有财，叫做有其相，不管是化禄相、化钱相、化科相、化忌相，必有其人事无所。这里当然站在物，就是财，财务，财务一样主我有财，只是我们来区分禄全科忌相的特质是不一样的。比如说禄在财帛宫，代表我有财很多，禄全都代表很多，同时禄的特质在财帛宫解释说我这一辈子对赚钱蛮有相当热衷，叫做对赚钱呢非常有兴趣，也就是俗话所谓的病贵怕钱贵，一谈到赚钱感冒也马上就好。但是相对来说，禄在财帛宫对金钱的控制力比较薄弱，对这个钱的数字概念比较没有。那么假如化钱在财帛，我们来复习一下，也是主我有财，这一辈子主有财，同时也代表我敢赚敢花型的赚，我非常敢赚。至于
站在赚钱上，你所丢出去的交际应酬也叫做感化型的。当然从另一个角度来说，化钱星在财帛宫也往往我是用技术得财的谋生方式。好，再来化科在财帛的特质也是主我有财但不多，也就是你在人生的旅途谈到钱的问题叫做要用有但是不多。那么科在财帛宫也表征和气生财，这是科的特质。同时化科在财帛也代表你这辈子不会为钱所困，纵然财务有困窘的时候也是船到桥头自然直，因为科本身就具解厄自化的特质。今天我们介绍的化忌相在财帛宫一样主我有财，只是忌的特质呢就是不多，同时忌的特质也代表赚的钱比较辛苦之财，毕竟是化忌嘛，比较辛苦的财。第二，忌在财帛宫也表征我本人比较守财不老，就相当于说你身上假如摆太多现金就是留不住。所以忌在财帛人最好有钱呢把它用掉了，用到什么呢？用到比如说买房子住的需求，而用在于比如说教育保险或者人寿保险，每个月都扣3000块扣4500块，因为钱留在你身边会留不住。好，再来我们要来介绍吉业宫有生年忌。这个吉业宫就是身体健康的宫位，有生年的化忌，那就代表我这一辈子往往体质比较弱，尤其是幼年，尤其是幼年往往呈现的是俗话所谓的体弱多病，或者是我这一辈子有暗疾。当然或许跟父母遗传有关。第二，吉业宫也是看一个人脾气好坏的宫位，更具体的说吉业宫就看一个人意识形态的宫位。忌落在吉业宫代表这个人就是俗话所谓的直性子、直肠子，他的行为论往往叫率性而为，直接的反应听说高兴你就从他脸上看到是喜上眉梢，毫无掩藏，不高兴甚至他会丢出两个字委送了，直性子、直肠子。好，再来我们要介绍化生年化忌，假如在迁移宫，那么迁移宫就是出外的宫位，得到这个化忌相就代表出外主不顺，当然辛劳难免，同时也容易犯小人。换言之，出外是事倍功半，但这里并不代表不能出外哦，是可以出外，只不过事倍功半，容易犯小人，辛劳难免，还带有不顺，
甚至于有怀才不遇的感叹。第二，迁移宫又称为居易宫，那么得到的是化忌相，化忌的特质就是主不顺不好，所以落在迁移宫，他这一辈子的机遇很差，出外比较很少人弘毅贵人的提拔提携。接着是我们要介绍申年忌在奴仆宫，这个奴仆宫是六亲宫之一，所以第一个解相要视同命宫解说。我的交友比较爱钻牛角尖，我所结交的朋友比较固执己见，我所结交的朋友始终有不顺的感受，也有怀才不遇的感叹，哦，视同命宫解说。当然你不要去解相说我所结交的朋友都是 class 不高，这样的解相站在象棋来说是对，但是毕竟紫微斗数命理学就是一门人生哲学，不要说我所结交的朋友都不如我。好，第二，禄仆宫既是六亲宫，这个忌就是亏欠劫，代表我对我的交友始终有亏欠的感受，因此这一辈子的我对交友要去做弥补的功夫，但是再怎么做弥补的功夫都还是始终有亏欠的感受。当然这样的相术的解读的逻辑是对，但我们应该比较具体的说，叫做我对交友有情有义。第三，这个忌假如解读正在财官解，忌主不好，况且禄仆宫是六外宫，所以往往会有失财或破财之象。这个化忌相跟禄仆宫这个宫相合一，我们又可以这样说，比较容易因交友而损财。第四个，这个忌主不顺困扰是非，落在禄仆宫，当然也呈现我的交友中比较有人会对我不利或故意跟我唱反调，这就是忌的特质。再来我们要来介绍这个申年忌，假如是落在官禄宫，申年忌落在官禄宫，第一个就是代表我这一辈子的工作事业比较多变动多变迁，工作也好事业也好，既是多变动多变迁，因此忌在命宫的人最好是上班为宜，不要创业，就如同忌在命宫，忌在命宫也好，忌在官禄也好，就是以上班为宜，因为忌本身主多变动多变迁，忌也主不顺也含动荡不安，也就是我们积极的说就是滚动的石头不生蛋，所以最好呢是以上班为宜。当然假如你一定要做生意，第二就是你一定要做生意，应该做冷门偏门或现金的生意，或者是变动性快的，
变动性快的那种商品或那种性质。第三个，这个忌是主不顺，落在我的官禄宫，那就表征我在我的工作环境或我的事业有不顺的感受，同时比较容易有是非。当然相对来说，我在我的事业或工作环境比较没有贵人，这就是化忌的特质。再来我们要介绍申年忌在田宅宫。申年忌在田宅宫，第一个一样解释，我会有不动产，这就是我强调好几次，有其相必有其人事务所，我会有不动产。但是往往在购置不动产的过程会有不顺的感受，这种不顺的现象，往往譬如说你所买的不动产是产权不清楚的标的物，或者你买不动产明显钱比较不够，因为你拥有的现金不多，还要贷款，还要标会址，叫做购买不动产的过程，总而言之就是有不顺的感受。第二，这个忌它的特质主多变动多变迁，所以落在田宅宫往往呈现的是我小时候常常搬家，可能读六年的小学可能就搬了两次家，小时候比较会有搬家的现象。长大成人之后，假如还没有购置不动产之前，也是常常搬家，有的最多只住两年三年又搬家了。这是忌的特质，就是多变动多变迁。第三，田宅宫也是看一个人不动产多寡、人偶成绩主业的一个宫位。化忌相落在田宅宫，往往是不能或者没有成绩主业，或者是有一点点忌的特质，就是俗话所谓的乌拉伯嘞。好，再来我们要介绍化忌相在福德宫。化忌相在福德宫，福德宫是一个享福的宫位，得到一个化忌的相，往往呈现的是在享福方面，要不是比较没有福可享，因为忌的缘故嘛，要不然就是第二有福不会享。有的人有福不会享，譬如他拥有好几亿，但是他往往还是很忙碌的赚钱，没有时间安排休闲或出国，叫做有福不会享。第三，忌在福德宫，也代表你的身心，就是我们俗话所谓的身心两忙，也劳心也劳力，谓之身心两忙。当然在忙碌中甚至还带一点是非，这就是化忌的特质。最后一个就是我们要介绍化忌呢落在父母宫。父母宫也是六亲宫，所以解相的要领视同命宫解说，我的父母始终有不顺的感受，
这一辈子我的父母呢含有所谓怀才不遇的感叹，那么我的父母好就视同命宫来解说，改成我的父母。第二，忌落在父母宫，父母忌是六星宫，就解释亏欠，我对我的父母有亏欠的感受，因此这一辈子的我想要弥补与父母，但是再怎么去做弥补的功夫还是解得不够。那么我们更具体的说，忌在父母宫是主孝顺，就刚刚的相术的逻辑叫做我潜意识对我的父母有亏欠的感受，因此这一辈子哦想要对我的父母去做弥补的功，但是再怎么做还是解得不够。这样的相术逻辑我们具体的说是代表我本人主孝顺，只是比较没有前孝顺，或者是拙于表达，内心是很孝顺，但是拙于表达。第三，这个忌在父母宫，忌主无言，主言宝，落在父母宫，代表我跟我的父母比较无言，或言比较薄一点，或者我们更应该这样说，叫做我跟我的父母在人生观、婚姻观、价值观明显有差距，沟通上是有一点点困扰。好，以上是生年的记载，紫微斗数命盘的十二宫子，我们刚刚所做的解说就是要让各位更了解化忌相的特质，因为这个化忌相就是四化相最重要的一环，因此我们花了两集的时间把化忌相的特质做详尽的解说，就是希望各位能够上我们基础业的课程之后呢，就进入斗数之门。那么最后，谢谢各位。